李莲花，怎么了？星爵这里也没有冰片啊。难道玉楼春藏在别的地方了？他也不知道玉楼春余下的尸体藏在哪里啊。莫非星爵藏在了别的地方？ 神医，这些侍卫见玉露春已死，信绝被抓，便闯到这儿来，想对姑娘们。诸位身中剧毒，本是可怜之人，却要冒犯可怜的姑娘们，实在是可悲啊！左右都是接待客人的玩意儿，两些快活不都一样吗？来、啊，你左右都要死、啊，是不是什么时候死都一样？这个解药的量呢，只能够用两个月。若再看到此等行径，那这解药的配方也就算了。 不敢了，我们不敢了。哎哎、啊，诸位姐姐，玉楼车死了。明日我们一起离开这里吧。青儿，主人待我们不薄，你怎么会如此忘恩？待我们不薄，熹妃你是疯了吗？我们每天被关在这里，担惊受怕，怕丢了银子没饭吃、没衣穿，怕丢给门外的侍卫赢。这叫待我们不薄？ 外面的世界比女宅要凶险万分，你就看今日那些侍卫的所作所为，你就知道了。这些年，一直都是主人在保护我们，这是囚禁，不是保护啊！我们每天被关在这里，就如猫狗鸟雀一样，哪还像人？碧蓉，玉烟你们说句话呀、啊！疯了，我看你们都被关疯了。 我懒得理你们这些软骨头，你们喜欢被关，那就一直被关在这里，感恩戴德去吧。啊啊啊啊、感谢二位查出真相，为主人报仇。你们当真不恨玉楼春吗？女子在这世间，本就没有什么好去处，留在这儿侍奉主人便可万事无忧。侍奉一个人，总比侍奉所有人来的轻松。可是，人各有志，不必多言。 那便祝姑娘们顺心顺意、啊。他们被关在这里太久了，已成了习惯，也别强求他们了。他们如此，星爵也如此，江湖上都是这样的软骨头吗？ 有什么可闯的？有人临危不惧，就有人贪生怕死，这才是江湖。哎，李莲花，你这一晚上沉默寡言的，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这个花上为什么会沾有泥点？没泥点啊！我说的是漫山红的那天晚上。 花长在土里，沾了泥很稀奇吗？这木槿花树有一丈之高，开在高处的花沾了泥点，当然是很稀奇的。没准是姑娘们采花落地上了。泥点浑圆，并非落地而沾，而是被溅起来的。姑娘采花为什么会溅起一丈高的泥水呢？还有。 半个身子明目张胆的摆出来，余下的部分为什么让人找不到呢？星爵承认自己是鬼王刀，那他为什么不承认自己杀了人？显<么>而易见。什么？破绽显而易见。显而易见？行，那不如你来说来听听。你用一个秘密，让我在香山帮你三次，这算是第三次吗？别得寸进尺。 不如你先把秘密说出来，省得赖账。不是我说你这个阿飞啊。啊，哎，我什么时候明目张胆的赖过账呀、啊？你也别板着个脸。好,好好，我告诉你。哎，你之前说，知道自己不想让我死，却不知道为什么。这个、各种原因呢，是你想让我帮你救一个很重要的人。救人？嗯。救谁？ 哼，这就是下一个问题了。阿飞，你倒是说呀，什么破绽？这三个人身上的刀法都有破绽。